最不可爱的猫，来啦！你要做什么？你知道你一点都不可爱，你知道吗？太大只了，太胖了，太肥了，又一身黄黄的，不好看，脸又太尖了。干嘛？迷你酱来 ，Hello， 迷你酱，你在哪边？迷你酱，迷你酱。你讲，喵，怎么呢？你真的很漂亮。哦，我天哪，这里发生什么事？迷你，迷你，嗨，小姐，你已经很漂亮了，你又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你看，你开始抓抓奶茶，就在看你。奶茶，你干嘛？你又要对相机出手？不可爱，迷你酱，迷你酱，迷你酱。你真的很漂亮，非常无敌的漂亮。奶茶，奶茶，奶茶。唉，你真的很讨厌。